世界萬行台攏佇咱台灣新眼界。觀眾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吳平晴。今仔日咱要來講你一定會拄到的代誌。即馬無嫁無娶無生有真濟，100年之後遺產愛強制分予你的兄弟姊妹。有人舉手講，我一世人甲伊也無相找，啊是安怎法律來管教阮家呢？今仔日4位專家學者鬥陣來討論。首先，咱來介紹現場的來賓，頭一位是咱台灣遺囑協會副秘書長王敏華。主持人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那麼第二位是職業律師林志群。大家好。那麼第三位嘛是職業律師張婷婷。主持人好，大家觀眾大家好。那麼第四位是咱宏國德仁科技大學不動產經營系兼任副教授林王金。主持人、來賓、觀眾朋友大家好。咁首先，咱就來關心，因為為着要避免着兄弟姊妹來甲配偶來相爭遺產，有民意團體呢會甲立委提案來修法，那麼希望會當廢除掉兄弟姊妹得6份的遺產。法務部長鄭明謙表示，就算按算講明年初來啟動着修法的程序。幾多遍辦講座，分享有力遺囑的重要性。台灣遺囑協會公布發動連署，廢除兄弟姊妹得6份，有超過7700人呼籲，案件引起大家注意。有立委提案，宣導民法兄弟姊妹得6份的制度。走到特留份這一關的時候，它引發出來的問題是，常常有一些幾十年沒有聯絡的兄弟姐妹，他到最後被繼承人死亡的時候，他就跳出來就特留份的部分，然後跟其他人在對簿公堂。所以法律本來應該保障家屬，就現在反而變成製造仇恨。像那一對翁仔某，翁過身了有留600萬的遺產，爸母已經無佇咧，因閣無生囡仔，抑閣有2個兄弟，就算是在生的時陣有立遺囑，遺產攏要留予因某。因故伊兄弟一旦依法爭取得6份，就是應該繼承的1/3，一個人分100萬。這項規定是民國19年制定，予人質疑已經跟袂着時代，愛修法。事實上有很多的不同的意見。那12月底這個委託研究就會出來。研究報告的相關大綱跟方向，現在是沒有辦法公開的嗎？那我們會明年啟動修法的這些的程序。在外國，親像日本、德國、瑞士，雖然攏有得6份的規定，嚴格保障對象攏無兄弟姊妹。因那南韓去年憲法法院宣告兄弟姊妹得6份制度違憲，立即失效。委託研究有2大的主要原因，第一個原因是日本的民法繼承制度有重大的變革，那我們想要很精準的、深入的了解日本制度變革的情況。那第二個原因呢，是因為我們105年有個修正草案，但是因為各界的問題意見很多，那所以沒有完成立法。其實，在幾多年前，法務部就把修法降低兄弟姊妹得6份的比例，已經甲法案送入法院。不過，迄當陣的立委任期就要屆滿，無連續，無完成審議。即便得6份的問題，閣再引起大家注意。法務部講，按算佇明年初開始有關民法繼承篇的修法程序。記者綜合報道。雖然這條新聞呢看起來大家攏真會拄到，但是你無一定知影講是安怎遺囑。甲即個得6份有啥物物件，有啥物代誌會牽涉到吼？我先講3個例，互大家來了解，你才慢慢來理解講這是安怎一回事。無一開始我來甲你講決條哦，你隨後就准台吼。咱來看吼，這案例有3個，頭一個無生吼，嘛未婚吼，甲厝內的人吼感情真生疏啦，想要甲財產捐予公益團體，或者有實際生活照顧的人，吼，譬如講，咱過去一個陳湘勇，伊就要留伊即個來移工，吼，來照顧伊的移工，吼，伊吼，但是兄弟姊妹繼承的順位吼是無，你若無立即個遺囑，吼，財產自動兄弟姊妹來分去，吼，你若有立遺囑，那麼。兄弟姊妹會當主張，閣有得6份，吼，法國嘛是安尼，但是法國最近修嘅，過來，你未婚無生，
嘛無共同生活，而且真清楚的，共爸顧母，共母顧爸，吼，或者是爸母收養的，像阮厝裡就是安尼，吼，阮公啊，阮阿嬤去收養一個，但是迄陣時伊講要收養的做孫，結果迄陣無收養做孫的嘛，就變做阮爸爸的兄弟姊妹，伊嘛去分一份，吼，安尼就大家都起冤家，過來。老夫妻無驚離是世，那麼亡者不動產登記，所以今仔請林先生來就是來講這不動產登記在家己名下，亡者呢生前已經立遺囑，講要我要牽手的，袂使哦，你無立遺囑吼，配偶1/2，甲亡者的這兄弟姊妹2/2共同繼承，你若有立遺囑的兄弟姊妹會當主張我有得留份。愛留1/3，現金不足的情形之下，我就要去賣厝，過來還有1/3，哇！這代志就看起來真麻煩哦。咱這我頭就問王律師講，咱這遺囑的協會是攏是啥物人？講就攏律師啊，吼！恁是攏拄着啥物問題？這3個有通好攏講個春車無？就是因為阮的協會就是攏就是有。民眾會來諮詢嘛？阮發現講差不多有2/5的民眾攏是拄到這款的問題，對。這3項攏會拄到。對，就是攏大部分攏是單身嘛，吼，無還是講丁克族無囝兒，對。因就是想到講，就是有這個特留份的問題嘛，所以你才感覺講哦，因為有這個特留份的問題。所以律師，你認為這擺大概7000人隨着去網絡頂頭連署？真濟人攏是因為無生，吼無驚離是世。阮發現講，除了講是無生甲無驚離是世，有足濟若是講，伊是有驚離的，但是若贊成即個手法，因為伊感覺這真正是無公平的。所以社會咧變遷。對，有影嘿，就是講大家來感覺講，真正看會出來講，因為足濟案例嘛，阮就發現講，真正是一個無公平的法律，而且。100年前的迄落時空背景真無共款，所以就比講。但是即擺咧改吼，我隨着甲林律師有事先阮有抓面來討論過。若有誒吼，譬如講，你若甲即個遺囑吼，若甲取消，即特留份甲取消掉，有誒本來要照顧誒人，煞無法度照顧着。其實我感覺講，即個因為你若是講你有。有遺囑的依照遺囑嘛，沒有遺囑的是依照順位嘛，所以阮這邊是廢除的是廢除特留份，不是講廢除也繼承順位。你真正來講，我甲我的兄弟姊妹，比如講我的小弟、我的小妹，本來就是受我照顧，還是講阮感情足好。我真正我要過身要交代，我一定會在遺囑內底交代講我的財產確定會分配，還是講拜託交代講愛照顧伊，還是講我就照順位互因繼承。所以我感覺這就是講有誒，我知影講，真正有一寡反對的聲音，或是說疑慮中，哪其中弱勢的兄弟姐妹，這個是怎樣？可是就我們的想法是講，感情好還是本來就受你照顧，這就是咱就照本來就好啊，對啊。我感覺這是袂影響到。我來請教林律師吼，這遺囑遺改，伊若有寫，就愛照遺囑。是。但是遺囑嘛有當時拍官司了後。變做特留份，像阮媽媽因兄弟姊妹啊，甲二房的拍官司，就是安尼。是，只是講，迄個特留份這個代志，講實個啦，若是毋是寫遺囑，伊根本無這個特留份，大概就是按照法律的規定去。照行就對。對。今仔就是講，有的人就想講，我就是這個物件，我就是，譬如講我交阮某啊，已經。70、80歲，阮無囝嘛，無想要，阮咧就加一間厝，阮身心就一間厝，過身了後想講，就是要留阮某。問題是按照即馬法律規定，我就算去立這個遺囑，我講我這個財產攏要分哦，我這個某，互伊用生活袂使，因為迄法律規定，你兄弟姊妹就是上無嘛應該分甲1/6啦，1/6你若講即間厝是1200萬，我閣裝。我因過身去，阮某因不少咧，已經做傷心嘛，過來去裝這個200萬去互你兄弟姊妹，安尼我感覺是無啥合理啦。而且話兄弟姊妹講實的，
已經爸母在佇個時陣，佫會往來，話爸母來已經公馬隨人菜啊啦，一人一家代啦，隨了公馬隨人菜啊。啊，你佫講幾十年了，講我無去的時陣，你佫用來分，安尼看起來嘛無啥合理嘛。但是要一窟啊，甲這滴流分甲取消，啊，一寡社會弱勢，還是講家庭當中一寡較弱勢，啊，這邊怎來維持這個公平，還是講無？你到時陣你若弱勢人，你家己，你若講你要注意你的兄弟姐妹啊，還是講你特別要甲照顧，啊，你就愛立這個為主。我感覺嘛是講，因為吼，咱即馬咱即馬的時代行到遮啦。咱講100年前吼，迄時陣就是大房，哦，佇阿公遐開始，就大家攏是一個經濟單位哦，幾落百個啊，幾十個攏是。個家庭攏是一個經濟單位，即馬毋是啊，即馬時代是咱分房就已經，比如講咱就已經兄弟姊妹中間各自就是經濟攏獨立啊啦。啊，你若講要講啊，倒一個兄弟吼，伊較無迄個，可能過啊較無好，咱要甲贊助。講實在嘛是先，咱佇咧先要加減贊助啦。啊嘛無講，你若講有要講我無去了，佮要留一寡財產互伊。我遺囑內底嘛用寫，我嘛用寫，伊嘛是佫有保障啊。袂因為講這法律，我感覺講法律無一定愛去定性講，一定愛留這特留份、特留份，因為你留了變成講大家攏變成講無考慮到大家家庭、大家兄弟姊妹個人的情況攏無共，有兄弟姊妹感情做好，啊有兄弟姊妹10幾年、20幾年攏無往來。啊！你連講大家無共的情況，啊！你叫要用一個法律，阮老爸是張英發的。啊？阮老爸那是張英發。張英發愛做有錢啊！啊，問題是有錢，問題是伊個遺囑寫落來了嘛是無，伊個囝嘛是攏無互嘛，啊！大家佫拍官司拍幾多年嘛，所以這種物件毋是講伊寫落來了是。我就是咧問這個，你遺囑寫是罔寫嘛？是大會拍官司，就是會拍官司啊。你若離迄個離足大時，就是拍官司。問題是，你今仔日你跳第六份的規定，你甲定喺遐，迄本來就已經幾十年來，已經無往來的兄弟姊妹伊嘛來分吼，迄遊戲規則佫無共。吼，伊若是講第六份兄弟姊妹第六份甲取消掉，啊，歹勢就是阮這房內底的代志，我甲阮某的代志，啊，我要互啥就啥，對毋對？啊，我就算要留一寡兄弟姊妹，我寫落，就是嘛是按照我意思。我感覺趣味的是，安尼社會問題敢會減少？我認為會減少。哦，安尼是。來，鄭律師。我是感覺講會減少啦，糾紛袂遮濟啦，吼。因為咱即擺咧講的代志是兄弟姊妹的第六份啦，吼。啊，我佇咧實務上看到是講，比如講翁仔某，大家白手起家。吼，啊，同齊甲即個工廠拍起來，吼，啊，這財產都是安尼撿起來，啊，結果這個翁婿咧得到癌症，吼，要往生去啊，啊，這狀況之下，伊就想講啊，緊來寫一個遺囑，啊，我甲所有的錢都要互我太太，因為我這世人攏可以共安尼鬥相共的嘛，奮鬥，啊，結果咧，真正往生去了，3個弟弟走出來，吼，講無咧，阿嫂，我這法律上吼有互留互阮這第六份咧，阮嘛要來分啦。啊，這些頭殼大了吧，一命命處理，吼，所以咱要講這樣代志來講，咱法律上吼有這個限制，變成講，互這個寫遺囑的人無法度自由來規劃，這是一個問題。變做無遺囑的自由啦。對，就減少着伊的自由，吼，本來咱家己一世人賺的錢，就先家己講話準算嘛。我要安怎開，我嘛會當生前贈與啊，我還袂過身去，我就應該送互你嘛，這是可以的啊，吼。或者是講咱會當摕保險等等，咱會當可以用啊。啊，毋過我即馬往生去留來這財產，我要互啥物人，應該是愛我家己來決定嘛。但是，律師，啊有這種情形，就是講，即馬第六份啊，佫有嘛，吼。啊，我就知影講，這後來吼，阮一寡深山拉拉的，這兄弟姊妹攏會來，所以我即馬緊甲分分的。我過往了，伊佫跳出來主張呢。對啊。啊，這拍官司敢拍贏？這。大家講講一個方法啦，吼，因為即馬法律也未改嘛，法律未改，第六份佫佇個嘛，吼，啊，阮就做一個委託人吼，來問阮講要安怎處理較好吼。頭一站就講你安怎開就做你開嘛，哦，你的餅做小，你的餅較細地，人就袂甲你肖像啊嘛，吼。啊，比如講你留互這第六份嘛，細啊爾，吼，這第一站，第二站用保險的方式，咱會當甲錢囥佇個人壽保險。大家真足聽哦。人壽的保險吼。啊，咱來講啦，往生時陣哦，都有受益人嘛。啊，
啊，這個受益人咱人寫互咱的太太嘛，對無吼？頭那個案例內底就是翁仔當摕互寫因太太嘛，啊，伊都無因弟弟妹妹什麼代誌啊，吼啊，而且這個保險吼，伊這個保險金唔是遺產的一部分。哦，保險金唔是遺產的一部分哦。嘿，唔是，所以伊會當吼避免掉後壁這個問題，離婚的問題。而第三種就是信託，你會當用信託的方式來處理，來安排一個受益人。這受益人對咱頭到這個案例來講，就讓蕭雲太太，吼，這嘛是可以來處理。那安尼聽起來，這有取消得離婚，無取消得離婚，你只要若有這種頭腦，你就完全避免就袂安怎。其實這就是講咱法律的常識有夠無？吼，咱來當加捌一掛，會當來保障家己。我頭仔講的第四個方法就是講喪失繼承權的聲明，吼，就是講咱會當佇個遺囑內底寫。為什麼我這個人，我這個小弟，我連一撮撮得離婚嘛不愛予伊？因為安怎呢？伊捌甲刀摕伫我面頭前，害我足驚的，足驚嚇的。甚至講禁止我寫遺囑等等，吼，這可能就當寫落去，講這無愛度予伊這個繼承權，連他繼承權都給剝奪起來，攏無愛予伊，這嘛是一種方式。哇，佫真濟手法哦，吼。小等這個明確哦，但是要請林先生來講吼。你所知的，你在動產，尤其咱他講的保單，唔是遺產，但是動產這個問題真大，咱就知不動產啊，不動產的財產價值更加大。哦，那真麻煩的，那陳查某因呢，一囥就囥到遮久着安尼。對，這財產的分配一向攏是繼承人內底的一個很敏感的代志啦。哦，咱人一個年老去了後。通常就是去處理財產的分配嘛，啊，這財產分配這個部分，拄啊兩位律師甲王秘書長有佇講，這咱的法律內底有法定繼承制，甲這遺言繼承、遺屬繼承，啊，遺屬繼承就是尊重這個遺屬人的這個財產自主權的意願的維持，啊，但是這因為伊有維持，所以伊有自主分配的方式啊，所以咱的法律目前是規定講，你有遺屬的這個自主權，但是不得違反得離婚啦，哦，啊，這得離婚的設計當時，咱法律1930，迄當陣民國19年定的啊，啊，迄當陣農業社會啊，啊，阮咧辦繼承，咱知影較早林律師拄啊嘛，你講。咱有戶主繼承甲非戶主繼承，即家產繼承甲私產繼承，迄日本時代攏分做安尼。啊，所以查甫才有相續的家產，查某連查某都無。所以一向咱即個繼承的制度內底吼，是非常無，坦白講，真無男女平等啦。啊，真無男女平等啊，所以若即個無即個。無這個男女平權的這個設計吼，啊，伊就會產生一寡真無公平啊，所以啊，那老師，你若講到這吼，驚男女無平等，如果若得離婚甲取消起來，啊，伊也嘛無立遺囑。啊，毋是，拄啊林律師啊，甲兩位律師攏有講，就是講，咱的法定應結婚內底伊的順序嘛，本身有這直系血親卑親屬，第一順序，第二順序是父母，第三順序是這個兄弟姊妹，第四順序就是這個祖父母。啊，所以這個順序並無改變，哦，這個日本嘛是有相關的順序，啊，咱國的民法嘛是有這個相關的順序。伊本身伊要寫遺言書的時陣，吼，伊會使講啊，我要互啥人，互啥人，伊會考慮到這繼承人，甲非繼承人、非法律繼承人，伊想要互伊。拄啊講，咱即馬真濟甲咱照顧的單相養的代志，哦，迄個費祥權，迄個邱禮寬迄個代志，伊的迄個生活，伊的職業團隊內底，伊感情比伊的兄弟佫較好啊！啊，伊拼兄弟佫較好，所以伊講伊財產攏要互遐甲伊工作的夥伴，吼，要全部攏要互遐夥伴。啊，伊講因兄弟甲無感情啊！啊，但是到尾啊，遐人因兄弟嘛是個別性嘛有來啊！啊，個別性來的時陣，伊就是你有寫遺囑，啊，我有特留分。
滴硫酚這個物件基本上的設計嘛，毋是講咱伊攏全毋對，伊是互迄個會當繼承的人，伊有一個基本的生活的這個所得，所以從這個考慮內底，滴硫酚無法度嘛毋是講一定攏愛全部嘅廢除，但是兄弟姊妹這個部分，我是感覺應該我贊同即馬推出的這個倡議的這個。廢除，為什麼兄弟姊妹？畢竟就是咱較早來講分財產叫做扣分，扣分了後就個人分串、分吹，都家己雖然洗米，雖然落鼎，口罩啊啦。對啊，都個人啊，所以迄個部分，人尤其人的遺屬已經指明講無要互你啊。這表示講你偏要摸着你，就是講啊，咱交伊也無啥物偌好，伊才會無互咱嘛。哦啊，如果若是講足好的感情足好，還是經濟上需要照顧，伊遺屬頂頭不但伊會使甲指定遺贈，咱有一個遺贈遺贈這個制度嘛。啊，這遺贈啊，就互伊啊，伊嘛會使分配，伊嘛免去當着這個滴硫酚這個代誌嘛。啊，如果若是安尼設計，我感覺這個制度是相對比較公平，這個繼承的法律關係免遐爾複雜。因為即馬滴硫酚一定非過不可，因為滴硫酚的制度是一個扣減權，扣減權就是伊整個財產內底伊有這個應有比例的比如講我有應計分2分之啊，我滴硫酚是3分之啊，我就變做6分之一的扣減權，啊，就愛去法院去訴訟啊，去計算，計算這總財產，所以伊這個程序是非常複雜，而且會增加一寡律師的工課啊。但是這就是變做社會也是家庭一寡紛擾的來源啦。所以甲這個部分兄弟姊妹這個部分甲伊刪除，我個人是感覺應該會使贊成啦。因為吼，我睇四位咧講的時候，我就想，即馬同性婚姻嘛，啊真濟呢。嘛是婚，迄個嘛是配偶啊。哦，啊配偶，但是伊無生啊，啊嘛過來啊，啊嘛有分的啊，啊有的是無實際無去結婚，但是實際伴侶，啊伴侶伊嘛講伊要分啊，嘛有發生過即個社會消息啊，但是他怎林老師所講，我要請教。咱王副秘書長吼，就是講，這應計分啊，甲滴硫酚吼，觀眾大家聽一輪了吼，可能還佫回啥子？你甲咱解說一下，應計分啊，甲這所謂的這個滴硫酚，這是什麼意思？好，我來解釋一下吼，咱的應計分就是講照咱的順位嘛吼，咱繼承就是第一，都是配偶，就是當然繼承人嘛，嘿。啊，以前啊，你配偶加愛羅國加另外這邊血親繼承人，那血親繼承人第一順位都是直系卑親屬，比如對咱子女，哦，或是孫子女可以代位繼承。那第二順位都是爸母，啊，第三順位都是兄弟姊妹，對哦嘿，啊，第四順位都是祖父母嘛，對。啊，所以啊，真正就是講，咱若是照順位，都是應繼分，就是這樣繼承。可是現在就真正就是講，咱若是有應該繼承的分啦，或者應繼分啦，應該對。啊，咱真正就是講，咱有寫遺囑的狀況之下，就變講法律個保障就是特留滴硫酚對。啊，滴硫酚就是講，比如講第一順位也對滴硫酚都是應繼分的1/2。哈。對啊，第二順位父母若是共款，那是。特留份的是應繼份的1/2，啊第三順位兄弟姐妹也特留份的是應繼份的1/3，對。2分之一啊，3分之一，嘿，祖父母那是3分之一，對，嘿。啊，這就是叫做滴硫酚。對，啊，所以咱真正在講的，就是講要廢除這個特留份，因為就是講我已經有寫遺囑啊，啊，為什麼我如果要強制規定講我一定愛保留這個特留份，我的兄弟姐妹，對啊，啊，因為實際發生的就是講。我為什麼不愛互伊？都、就是因為我甲伊感情無好，還是講手腕嘛？但是就是講我不愛互伊，伊佫要來主張，嘿，佫要來爭啊！所以安尼在法律訴訟的案件，就變成就是訴訟的，那就是常常會有這樣的這款案件，就是因為甲這條法律的規定做影響的。是，
律師哦，你甲咱講看賣，因為這三個吼內面攏有客數佇的，伊無離遺囑，配偶1/2，甲亡者的兄弟姊妹1/2共同繼承，吼，這是無遺囑。啊，若有遺囑，兄弟姊妹還佫會當主張1/3，現金不足吼，啊，就愛去換房，就愛去貸款。我真正昨日才一個朋友打電話來講，啊，他即馬要安怎？啊，就拄好發生這代志。因為第二份拄則迄個林教授嘛有講啊，第二份迄個時陣吼，咱這個規定其實是1930年，就是民國1930年，已經要100年前的代志。迄時陣個農業社會啦，定的一個法律啦。迄時為啥有第二份？因為第二份，比如講第一順位是囝嘛，囝甲咱的子女攏有份。問題是迄個時代查某攏無份啦。實際是講查某攏無份，所以法律的第二份就是保障這個查某。哦，其實迄陣是安尼，所以迄個第二份，迄陣是真先進哦。真先進，要來保障這個查某的伊的財產。本來講，譬如講，伊若兩個囝，一個查甫，一個查某，以後迄時啊，迄查某是一仙錢攏摕無啦。有影呢，阮阿公過身的時陣吼，阮媽媽6個姊妹啊吼，全去告啊。對啊。全去告2房的啊。還是叫你來。即馬嘛有啊，即馬叫你來啊簽一個草紙繼承，啊包一個紅包給你，查某的。即馬嘛有啦，你講迄中南部其實嘛有，即馬閣有哦，即馬嘛是有啊。所以講，所以第二份取消你敢報？我講再看情形，你若講第二份講取消，咱即馬針對是講兄弟姊妹的第二份。你若講迄個子女的部分，吼，爸母的部分，這無一定，這無一定啊。因為你要講子女，我拄仔講的，子女就是迄拄則講的，就是講。重男輕女的問題嘛，我查甫，比如查某攏摕無，啊，咱有一個第二份甲保障嘛。啊，你講爸母為啥物伊忙來分？因為有的人咱翁仔某若拄仔結婚起家，迄有的爸母，特別是查甫的，伊這有攏話，你若第一間厝迄頭期款，迄爸母攏嘛贊助，伊嘛是加減想講我有出啊，為啥物我免分？好啊，這部分就變講，你的爸母的部分吼，可能佫有通啊講。啊，就算第四順位，阿公阿嬤老啊嘛，你好開後頭想講，你嘛是愛互一寡保障嘛，啊，那我講嘛是你阿公阿嬤嘛，對不對？即擺咱講的是這兄弟姊妹的部分，兄弟姊妹伊是第三順位，問題兄弟姊妹咱拄仔來講，即擺已經分房啊，咱各自嫁娶啊，嫁娶攏啊，一人一家代啊，對不對？啊，你的經濟，我的經濟就攏分開去啊，兄弟姊妹。基本上是佇迄個經濟頂頭，其實是無啥往來啦。嘛袂講哦，哥哥我遮要一間厝，啊弟弟愛甲贊助，無啦，無聽過這種代志嘛。啊，問題是咱若講，聽講咱這個翁仔某要買厝啊，啊時大來贊助，這是定有的代志啦。所以我講你講爸母，也是講拄仔講的第一順位，迄兄弟姊妹，咱就其實咱即馬來講，毋是講第二份這制度無好，咱即馬要講的是。兄弟姊妹這個第二份這個制度，那個取消，可能我只是針對這個部分，其他的部分咱即馬是無要甲變動啦，因為伊的存在嘛是伊有的意義啦。我看世界各國吼，其實國情無共款，你發覺吼，伊連配偶，伊就甲取消起來，哦，伊就甲取消起來，配偶就無，你就有你就寫遺囑，以遺囑為準。啊，但是吼，我要請教張律師吼，啊，咱國即馬聽起來。法務部像咱要看這日本人安怎寫，日本人寫啊較精確。啊，日本是即馬改做啥物？我嘛是看報道咧講啦吼，日本啊、德國啊，吼，伊嘛是有第二份，啊，毋過是吼配偶啊，擱即個直系親屬，吼啊，所以看咱即馬台灣情形無啥共款。啊，當然伊即馬研究啦，研究出來，看覓伊詳細情形。我要講的是講，咱即馬國情吼，咱民眾跟以前無共款啦。以前吼寫遺言書，敢若代誌做大條的，吼，感覺敢若就參家己啊，啥物貨？啊，其實阮即馬佇咧事務所看的吼，其實真普遍啊。10幾歲、20幾歲、30幾歲嘛是攏有咧寫，吼，因為咱即馬做這代誌吼，可能咱聽眾朋友吼毋捌看過，嘛毋捌聽過。比如講，伊上介意的毋是人，是狗啊。哎呀，你要狗啊？嘿，伊想，啊，毋過伊無法度講，甲即個錢互交互即個狗啊嘛，對毋對？啊，毋過伊想講，倒一工若萬不幸疫情啊，還是講啥物代誌過往去，先走。嘿，伊就想講要寫遺囑，要寫互啥物人呢？寫互迄個當照顧伊狗啊，即個人。哦。
嘿，就是用這種方式來設計，吼，所以咱即擺愛惡即惡啊。嘿啊，是啊，所以咱即擺迄款情形，跟以早真正足無共款的。哦，有人想講，我想要互我的迄個教會，我想要互我這個公益團體，吼，要替這個社會做一寡代誌，我嘛無愛互我的兄弟姊妹，嘛是有安尼想的。啊嘛有一寡是講結婚無囡仔的，吼，想講要互我的配偶，哦，我的翁婿，我的太太。好，我嘛無陪我兄弟姐妹，好，啊，這個部分嘛是愛寫這個特留份的部分。啊，我想要甲分享的講，咱因為頭段咱老師有講啊，吼，講這扣減權的問題，吼，咱這寫這個遺囑，若是講寫到落尾啊，已經寫差不多煞吼，啊，你想講有一寡人可能會因為你遺囑這個安排，無法度去摕到你的這個財產嘛，無一分。嘿，啊，毋過你想講，這個人可能有可能吼，佇個後擺吼，會來甲你討，吼，用這第六份的方式來甲你討。咱就佇遺囑頂頭寫，咱這第六份吼，若是有人來爭取這個扣減權的時陣吼，咱用這個財產存款的部分互伊就好，莫動到咱的不動產，這是會當來處理的。咱寫佇遺囑裡。就是你佫講，就是講，伊要來過來甲我爭取這第六份，我就甲寫講，你只可能。在我的口座內面提錢，我不動產你攞出。那會當先算看賣嘛，因為這遺囑是會當規劃嘛。那會當先講啊，你即馬吼，有不動產偌濟間吼，啊你動產偌濟錢，你的股票等等吼算的，哦差不多第六份差不多偌濟，吼啊咱甲即個規劃人講，啊你會當吼寫清楚，講若是有人一個。假設啦吼，若是有人甲你爭取這個扣減權的時陣，咱會當吼叫這個執行人、遺囑執行人去甲這個存款錢的部分提出來互伊就好啊，莫動到這個不動產。安尼吼，未來就袂安尼。啊，伊會爭取講，啊，你挑工誒，你就先去撥撥啊。伊做歡喜啊，伊要去變現啊，對無？做方便的啊。應該是較好啊。係啊，而且伊要去。有啊，較好變啊。扣減款本來就是愛計算迄個扣減的金額啦，總財遺產內底扣減的金額，啊，所以伊若有預估迄個金額，啊，實際上伊若摕，我感覺這是一個好代誌。啊，但是這未必然，就是講咱原早寫遺囑的這個遺屬人，伊本身計算的金額，甲伊。靠第六份的扣減員，伊主張的金額未必然是共款。如果共款在迄個額度，伊就摕落都雙方無事。啊，如果若有爭議，共款會當交法院去裁定啦，去判決。哦，所以這個遺囑，我感覺是整個應該寫比無寫較好啦。你個想講小大 S 即馬忽然間無去，啊，伊若有寫遺囑，因。小 S 都有繼承權，有通啊繼承，啊因老母嘛通啊繼承，啊，但是呢，你無寫遺囑的時陣，你會看，即馬就是因先生，大陸迄先生甲伊的囝啊，即相續，這個就是會留下遺憾嘛，留下遺憾嘛，所以有寫遺囑比無寫較好，哦，咱這大家觀念莫改呢吼，我感覺。啊，而且財產吼，財產就是咱拄仔講遺囑，就是一個自主權，應該是尊重家己，愛家己去行使嘛。啊，所以財產要安怎分配，財產要安怎分配，這個部分，我凊彩拄着真濟學醫生、500生，你來甲我開講，我咧講，這事先你家囡仔攏情義，互伊未必然是好處啊，因咱即擺人長性命。啊，你若無代無計劃，到8、90歲、100歲嘛有啊，但是你若財產處理掉的時陣，你就無財產啊，啊無財產無一定人會。有人講吼，我咧先處理掉，伊就對我袂友好。對，有一句俗語你講，錢銀下半腰，免驚銀紙無人燒。錢銀下半腰啦，對，啊，就愛留財產，啊，財產就愛家己分配，人才甲你尊重。那財產都來變別人咧分配，我感覺這無一定是好代誌啊。所以這觀念要改呢吼，唔只有這個遺囑協會哦，你甲咱講看誒，咱協會內面有拄着這真特殊誒這個案例講。我來在找恁啊，唔知像頭拄仔張律師也講，講有誒先刷去到這個報單去，啊有誒刷到唱去到倒位，也有去用吹出來，敢有這種呢？哦，就是這就是講，咱就是要降低迄個
離婚嘛，對。啊，但拄仔迄個張律師講的，就是幾個方法嘛，對。啊，這若是阮的建議的啊，對啊，就是包括講你會當生前贈與嘛，對。啊是講，還有一個啦，還有一個，但拄仔律師無講到，我真愛擱補充一個，就是講你若真正會當去收養子女，創造第一順位的繼承人，安尼你兄弟姊妹都無特留份通好爭取啊，係啊。哦，你若去收養者？對，嘿。就是比如講頂客族啊，還是講單身那個，就是講你來當去收養你的收養子女嘛，啊，你第一順位都有繼承人啊，對，這若是一個方法。哦，就兄弟姊妹都無啊？對啊，因為咱咧是血親繼承人照順位嘛，對吧？啊，第一順位有後壁的都輪袂到啊，係啊，所以這若是一個方法。哇，有這種的。對。啊，但是咱睇下看吼。即馬支持廢除兄弟姊妹得離婚的吼，四個觀點嘛吼，你聽法無結婚的，無生囝的吼，現行制度形成單向繼承，導致着權利義務不對等。這我小等請律師來甲咱解說吼。第二個限制遺囑自由，咱頭仔有講過吼，違反憲法保障的財產自主。啊，這林老師也講過，甲時代脫節，這個咱就免閣講啊吼，無符合國際潮流啦。咱遺囑的這個協會內面吼，即馬若要立遺囑，應該愛什麼定數是正式的這個定數？你講，因為遺囑，我家己寫放在拖仔內面安準算。對，因為阮。就是這類自書遺書是上方便的，對啊。但是你自書遺書，你都愛符合伊個咱法律規定的一寡要事條件。第一個就是自書遺書，你一定愛全部攏愛家己寫，袂用拍字。袂使拍字。袂用拍字。袂使拍愛簽。袂用的，對，你一定愛家己寫。愛注意呢。對啊，一定愛家己寫。你連一字叫你講你這字袂曉寫，啊叫恁囝來幫你寫，你安尼這份都無效啊。啊？對啊，你就是伊個要求。啊，我寫唔對字改會使。會當改，啊你改就是愛簽名。嘿，啊，你幾字第幾項，啊改幾字，增加多少，增加幾次3次幾次，對。啊，攏啊做手落去寫。對啊，就是按手寫，嘿啊。啊，斷手無？無愛簽名，你唔通講嘿，啊，或者是我的自書遺囑做電話說改我的印鑑章無效，你一定愛簽名，這是第二個條件。啊，第三個條件就是你的日期一定愛寫。因為你日期最重要，因為咱遺囑會當修改，你若無一定講是加一份爾，所以伊會以最新的、上新的一份為主，對。啊，所以講自書遺囑是上方便，啊，那就是講免開錢。啊，但是我寫愛有恁律師來認證無？其實你寫的，你會當，就是你會當交代你一個，你會交代一個保管人吶，保管人嘛。啊，其實這保管人。我唱的大眾記證。誒，這個秘密。對啊，你愛有人知影，你若無人知影，你迄落你有寫甲無寫攏共款，對啊。傳以執事太子安尼。對，啊，所以就是講，你若會當推一個朋友相信的，你會信任的，你叫伊甲伊保管，還是講律師，還是講協會來當保管啦，嘿。哦，所以無一定愛律師來保管啊。對啊，無一定啊，主要就是講你往時時陣。但是愛有人知啦。愛有人知，一定愛有人知。袂使變做辦中信。對對，嘿嘿嘿。啊，林律師。我咱才講的，什麼叫做單向繼承啊？單向繼承哦，就是變成講這，比如講兄弟姊妹這嘛吼，伊第一個，咱平常時，咱若是生活困難，敢會去找兄弟姊妹來請養，袂嘛？一般是袂啦，一般是咱請養，請養那嘛是咱。在生之前有往來啦。係啊，有往來啊，你有困難的像你，那一般啦，以即馬情形。一般咱有困難，咱嘛是家己甲翁仔某負責嘛，吼，要無就是找爸母嘛。兄弟姊妹是較罕啦，罕咧開喙啦，無可能啦，吼啊。所以你變成講兄弟姊妹無平常時其實是無咧負啥物家己請養的這個義務嘛。啊，結果你人往生去講我要來分一份，安尼敢會傷超過？變成講你平常時你也無交往來啊，你也嘛無對我有啥物付出。啊，我人死時陣，人無去的時陣，你就要來分一份。安尼人安怎看？敢講誒，安尼敢若無啥合理嘛，對吧？啊，無啥合理，安尼這法律定起來，人若感覺大家攏感覺講無啥合理的時陣，是毋愛做一寡修改？現在問題是佇遮嘛。所以我講為蝦米大家即馬有這個意見，就是因為即馬足儕翁仔某其實是無生啦，啊無生啊拍拼較老，結果
但我睇到周律師在講的時候，我就想講，我第6份取消起來，但是也是立為足上好，是不是安尼講？還是講咱這個修法就是甲兄弟第6份，兄弟姊妹第6份取消，安尼就好嗎？無迄個讓旁，通好互兩嗎？咱這直接取消吼，是變成講，互代志較單純啦。單純就是講，我即馬若要處理，我就看我下骹有事實無，無事實啊，頂頭有爸母無？啊，爸母甲事實我都有講過，其實因的第6份其實攏有他，就是互伊繼續存在的必要性嘛是佫有第2嘛。所以我講這個部分其實你若取消，變成講落予代志吼，單純就是你留你這房，你這房的經濟就是你這房的手來你處理。哦，啊，別房的人就是安尼，伊咪就算別房的嘛，因為分家去啊嘛。別房的人就免甲手伸入來，安尼是互代志較單純啦。啊，而且拄仔講着講寫伊遺囑的部分，我嘛要補充者。遺囑上簡單是家己寫啦，啊，因為伊家己寫迄個時陣，當初立法的時陣嘛無電腦啊，所以講愛親筆寫，啊寫了你若寫毋對，用塗改，啊毋過愛簽名。哦，啊你迄物件你若做好了。啊！你明明囥喺拖底袂使啊！已經差不多自伊xuất發以來安怎啊？這是人代寫的呢？啊，這有算遺囑無？這袂使，愛家親手寫。啊，這就甲咱騙啊！這就毋是伊寫的。這就會變無效啊！所以講，咱即馬法律規定的遺囑5種，5種吼，其實大家吼，逐種攏有一定的要件。遺囑5種，5種，都5種。5種就是第一個就是家己寫的嘛，家己寫，啊，第2個是講公證，找人去公證，哦，啊，第3就是寫的我甲封起來，迄叫做密封，啊，第4種就是講代筆，請人寫，因為我覺得話時代應該已經第一毋捌字啦，啊，話是講想破病破到伊無法度寫，叫人來寫。好啊，最後一種吼，就是口述，要用嘴講的。但是代筆甲口述嘛愛有人認證吧？攏愛有。啊，伊迄定數攏足複雜的，伊有規定啊。我講實在，咱做律師吼，咱其實以阮來講，寫這遺囑應該是咱找阮，問題是阮律師攏無啥愛接，為啥物呢？足麻煩。足麻煩，而且以後攏互告，變做恁公親被屬主啊？一定是安尼。我有看過迄話，你有告過啊？我唔是我有看過迄公證人、公證遺囑嘛是互告啊，連迄見證人嘛互告啊。就算迄遺囑寫足完滿，我遺中人也叫告。對，問題是迄遺囑寫足完滿的，啊，佫有錄影啊創啥？問題是只要有人無滿意，伊就是要甲告啊，佫有偽造文書啦，啊民事就刑事佫有偽造文書，啊刑事就甲你告講確認迄個遺囑不存在無效啦。啊，佫有迄告咧吼，迄公證人甲見證人我行法院，所以你看，我講是連阮律師我講啊，這種案件我攏講無啥愛摸，無啥愛摸。我就說啊，話講啊，律師啊，為啥做這遺囑吼？你收錢收遐濟，我咧講，其實收的毋是干收你這筆，收的是後來律師要行法院控告，迄筆嘛甲收落來。所以唔知講為奇怪，為啥律師做的遺囑，那愛甲收遐濟？套牢咱一筆，若是立遺囑，差不多當收偌濟。我有聽過講，安尼凊彩安尼做一筆上無嘛愛話收到20幾萬、30幾萬嘛收。哦。一般為了你若講迄財產做儕像迄個張榮發，伊咧攏幾百億的，就問迄若要做遺囑，迄律師嘛是要控告的心理準備啊。8字嘛，迄真重哦。迄一定控告的啦，一定控告的。你看啊，夠參的就對啦。一定夠參的啦。所以我講做這遺囑，其實咱這律師，咱定咧佇行這，阮嘛是講哦要接無，阮嘛是愛想者，毋是講無遐簡單啦。所以講今仔講你要寫這吼，寫這吼是講要寫問題是一寡妹妹角角咱嘛愛注意。咱前日早嘛是為迄請三個律師啊，一個媽媽啊，伊下骹講敢若生3個，啊一個查甫，兩個查某。啊，因媽媽就想講要甲迄個錢啊，攏互迄個囝嘛，我迄查某囝，啊，就請3個律師來做遺囑，講迄財產攏要互即個囝，也是互迄個孫，我叫互伊下骹有一個孫嘛。啊，結果咧，叫律師寫來，結果
迄簽名的所在愛改簽名，結果叫人轉因啊，結果變規分無效，無效了，迄查甫的就跳起來嘛，講安尼我本來已經摕3000幾萬，會花去，叫我要告這3律師，叫我愛賠3000幾萬。啊，想講啊，你若聽着大家律師對着這種代志，你看要安怎？就所以講這代志遺囑的處理其實無遐簡單，啊，阮處理的過程中嘛愛做細緻，要無吼，就算處理到做完滿的嘛是用告哦，這不一定哦。哇，這聽起來敢若這親情賣計較的。是。張律師，你敢有拄着講這用告啊？但是，頭拄仔你講啊，佫有真濟手法，通好來處理生情，啊，大家愛有財務觀念，先做好規劃。你趁這個機會，講互大家來了解一個簡單的原則。我是感覺講，咱這個遺囑吼，是咱家己對咱家己財產的安排啊。這個安排最重要的，因為吼，咱若無先講好清楚，啊，咱的是誰啊？可能大家攏不服，講奇怪，啊，你較會甲我提共款的。啊，明明就是我對爸爸、對媽媽哦，一直做工課做這儕年，啊，你攏佇外口讀書啊，你外口讀書20年無轉來啊，啊，較會甲阮共款分應繼分嘛，哦，應該繼承的部分大家攏相像，安就無甲伊公平嘛。好，安尼爸爸寫遺囑，啊，爸爸寫遺囑就講家己分配，對毋對？所以咱這個遺囑吼本身是一個平安的規劃書啦，咱袂互咱這個家庭平平安安，就是講咱這個寫這個遺囑的人吼，愛較清楚的，咱即馬要用什麼方式，會當互大家吼得到伊要需要的物件。比如講，這個人伊需要房地產，這個人需要錢，伊佇國外，伊可能無需要咱台灣的房地產，伊需要錢，伊要生活，會當家己做分配，吼。啊，咱講到咱這第2份的部分，咱若是感覺講，咱的兄弟姊妹可能感情無介好，甚至講攏消失足久啊，失蹤足久啊，啊，攏無照找，吼，10年、20年攏無照找，啊，萬不幸咱若往生去，咱這遺囑寫了，攏無寫着伊嘛，啊，毋過伊若是有這個法律的知識，伊就可能2年內底來爭取，反伊就會受理啊嘛。安尼，咱這個財產就有一塊啊，就變成講愛互這個小弟還是小妹摕去分啊嘛，對毋對？啊，咱這部分就要事先來做安排。好，我是感覺佇遺囑內底來做安排。啊，咱若是想講要甲這個錢財產吼，較減少的，咱就按頭仔講的保險的方式、信託的方式，吼，是這講咱頭仔副秘書叫講的這個收養的方式等等，咱有足儕方式會當參詳，吼，會當事先來規劃。咱若事先規劃，咱得自由的挽佇咱的手頭。咱得當自由來想講，你要按怎個方式，互大家攏會感覺講心服口服，袂安尼做紛爭。因為我辦過一個案件哦，一個案件的訴訟吼，2年外才結束的哦。2年外。嘿，啊，兄弟姊妹亂吵吵，嘿，啊，咱是做無愛看這種情形啦。因為你有去用過參的？無啊，無。因為咱做律師的人嘛是愛一步一步愛。較認真來看，吼，咱這定數袂當攬三來嘛，吼，一件一件愛處理清楚，吼。啊，咱頭仔講到咱林律師嘛有講過，講公證人嘛有當時無敢接呢。啊，確實有一寡公證人無想要去做。這是法院的公證人，唔敢接無？民間公證人。民間公證人。伊會當選定嘛，我會當做別件，我莫來做你這件嘛。吼，伊可能想講，哦，你已經8到10歲啊，唔通哦，我無法度來接，因為可能這個風險隨着發生啊。嘿，伊就無想要做這個公證人，或者是講有一寡我有朋友一個做公證人嘛，伊講甚至講這個大漢後生哦，因老母來遮，叫因老母簽，伊這種代志，伊想講哇，有這歹心情哦。有啊，啊，所以就甲伊講，歹勢我即馬無做這條的，伊就甲伊拒絕啦。這個公證人就講你去北京。違反伊的意思。我這嘛講過啊，嘛是禮拜六敲一個電話來講，因老母即馬佇高雄帶伊啊。伊一個查甫，3個查某的，叫我落去寫遺囑。啊，迄個老人應該已經死昏昏去啊。講要落去寫，我講你，然後講要互我這濟錢啊。我講你這一看就有問題啊，這要哪寫？這因為迄先看已經要袂使啊。叫緊律師落去寫，我話落去寫。已經無自由意志啊。其實迄其實迄寫了以後攏有問題，迄另攏無效的，迄攏有問題。像落去，這條錢互別人去談就好。今天就是這嘛要注意呢。對。林老師，所以講寫遺囑唔是歹代志，但是寫遺囑一定要注意伊的法定方式。哦，伊的方式不比的時陣，就不勝法律效力嘛。所以觀眾朋友若要寫遺囑，我感覺愛量早
趁家己自由意思真清楚的時候，第一你要有為俗的能力，啊，第二你甲財產清楚啊傳好好，啊，第三就是你要分配的對象愛想好，啊，第四你就是你到底是要用為俗來分配，還是要為俗信託？即馬嘛有流行所謂為俗代用信託，等等真儕制度真通啊活用，啊，為俗除了家己寫自私以為俗以外，就是代筆、公證、密封。啊，這攏愛有見證人。啊，拄啊林律師你講，迄個見證人法律規定的見證人，因為為俗就是為俗人已經無佇的死亡啊，啊才要生效的代志，所以伊來靠這個見證人來見證講你寫為俗，這是真的正確的。正所謂過程是真的，所以你為俗的見證人非常重要，包括公證人嘛是見證人啊，所以你找兩個人見證人，所以這見證人。啊，過來真要緊，就是愛說真找這個執行人，這執行人對這個執行為俗會當落實，這個代志攏愛去，逐項攏愛面面俱到，啊，這為俗才是有效的。哇！但是吼，講到這種執行者，這咱為俗的這個社會內面有啥物建議？因為這執行者有當伊所託非人，嘛有這種代志嘛。對啊，所以就是講遺囑。執行者一定，阮會建議講有三個條件嘛。第一就是講你愛信任伊嘛，信任嘛，吼。第二就是講伊家己伊愛有這個意願，伊愛有意願。你因為你愛先甲講啊，你唔通到時陣。但是我的意思是講，對啊，我在生的時陣甲你真信任啊。但是我無去了後，你會安怎做？我無法度。我無法度甲你監督啊。對，所以咱的執行人當地也可以用你來當地。啊，但是繼承人拄啊跟他溥儀共款，你個四歲啊，你要安怎？對，所以遺囑執行人你也不是只有一個，你可以指定2個，會兩個三個，或是第一順位、第二順位都。我要問的就是講，銀行即馬有這種角色，甲你信託化，而且是講代管。遺囑信託，嘿嘿。這種代志，你點大概講一下概念，互觀眾朋友了解。你講遺囑信託嗎？對，遺囑信託就是講，因為咱就是像你講的，咱繼承人若是講年紀上就小，就輕個啊，伊對於這財產處理可能那個能力咱會擔心嘛，對不？啊，或者是說足夠開錢的，可能你有伊連一下都開完，所以若是拄到這款的，咱就會透過講遺囑信託，遺囑信託內底咱就會當個約定講。我這錢這財產，對，通好開偌濟，啊，等伊幾歲的時陣，我這財產才攏總，才全部要予伊，對，就是講你內底的內容，你攏會當先去個都先可以約定好，安尼，就避免講那個就可以會當達到你個照顧你繼承人的目的。哦，對，嘿。律師，這若是，比如講我要用善託事來，不如來去找銀行，啊，除了找銀行，會當找律師喎。嘛會使啊，律師用做遺囑的、遺囑的執行者會使。問題是因為專門職業的攏會使。其實都嘛已經找律師啦，我是講律師其實這度大家攏想講要找銀行創啥，其實找律師會使。啊，問題是林律師不要拒絕了。我們不會拒絕，問題是那個咱愛想講，咱收這個錢，咱愛做的是足長的這條，有的是講，譬如講囡仔閣細漢，啊人無去，父母無去，啊你。講實的，你自一項，比如講，迄為代志做有的呢，你愛甲負責。比如講，你要補習，你要甲出無？我佇遺囑內底報，啊你逐個月你該閣做一個。會就有影咧吼。明細表，財務的明細表。伊爸母咧。對啊，你甲關心嗎？啊伊若是走前去，你要對啥物人交代？啊這邊要負責，哇，這代志。我講其實迄執行人哦，你執行人其實責任嘛足大的，而且無遐簡單。這無遐簡單的，這對律師。阮是捌拄過一個案件吼，就是講做執行者，啊，這個媽媽吼，伊真可憐，伊囡仔攏已經過身去啊，翁婿嘛過身去啊，啊，伊剩差不多要500萬的財產，啊，伊想講要分互一寡公益的團體，吼，啊，毋過伊毋知要對找，吼，啊，就想講來找律師幫忙，吼，啊，就做迄個遺囑的執行者。吼，啊，當這樣代志發生的時陣呢，伊就倒找啊，阮這律師就倒找啊嘛，吼，不如講啊去找迄個消防局，吼，還是講找一寡公益的團體較有名迄種的，都一項照伊的意思去分。我感覺這得當完整的表達伊的想法、伊的意願，伊想要甲伊遮的財產呢，互這個社會來用。
好，我感覺這個執行者就是真有這個好處的所在啦。好，啊，若是講頭拄講到講啊，伊要上，比如講伊有一個囡仔做細漢，吼，啊，伊無法度放袂落心嘛，啊，未來若要讀書啊，要創啊，啥物代志愛開錢嘛，吼，這個部分就咧當講銀行吼，小參詳就是講固定一個月撥偌濟錢，咱頭拄副秘書長嘛講過吼，比如講一個月互這個囡仔偌濟安尼，啊，比如講一年講互伊偌濟，互伊讀書嘛，一個教育的費用，吼，會當安排，這會當透過這個銀行來做這個信託的工課。嘛是會使節，啊，這個所在就是講，為就執行者吼，佇這寫遺言書這個人往生的時陣，就讓來處理，一項一項處理，吼，就有這個根據嘛，吼，啊，當然頭拄咱主持人嘛有講過，啊，伊若無愛做咩喏？是啊，吼，咱這個有這個報酬，有這個費用，嘿，會當互這個執行人，伊若做完了，佫有一筆費用會當互伊。我感覺迄袂歹。好，會使請求報酬。鄭少秋伊迄個毋是沈殿霞嘛？伊那囡仔就是甲規定30個歲以前，一個月甲咱2萬3萬，互伊生活，伊家己去食頭路。